穿这衣服干啥？不是工地有检查吗？我去转了一圈，来坐，快坐，兄弟来。哎哥，对了，咱们公司那个接待车坏了。坏了？接待车跟老板也很多年了，也是时候换了。你这样，一会儿你去修下车，我去车上转转，咱换台新的。好，走。我是来买车的，就你这样还是来买车的？你瞅你那穷酸样儿！喂，你好先生，请问您需要什么车？那你帮我介绍一下。好，这边请。哎，这车不错，这车多少钱？这款车1万到200万，主要是看配置。好，你先忙，你自己看。先生，您有什么事儿叫我？亲爱的，今天一定要给我买一辆车。行，放心吧。那个，我先去医院。行，那就我自己逛吧。哎，什么？你咋过来了呢？我有新处了女朋友。彪彪，我又新处了个女朋友。厉害呀！兄弟，你又处女朋友了？哥，你看，你也不看兄弟我是谁？今天老弟呢，来你车好了哦，需要点牌面。你说吧，要啥牌面？哥，这样哦，今天一会儿他会买车，我说就说跟我是谁，你看行不行？你放心吧，兄弟，这事包在我身上了，还得是我哥。你怎么说话呢？你才是宝贝。我就这么说话怎么了？你还有脾气了？以前还能帮点小活，那现在咋混这样呢？啊，得亏我以前没跟你啊，我的眼光是不能跟你说。你什么你？说你还不服呀？算了，我可不跟你计较了。第一呢，我不是来过车瘾；第二，我说的话也不是你想的这个意思。其实啊，我是来买车的。就你这样还买车呢？你买自行车吗你？行了，我可懒得理你。来，给我看看。咋的呀？还有事啊？就你还买车？我看你是痴人说梦的吧？不是我瞧不起你呀，这啥车你都忽略了。我还真不知道这是啥车。摸什么摸？摸坏了赔得起吗？摸坏了赔得起吗？你怎么就知道我赔不起？就你。我怎么了？几年没见，你是一点都没变的，还是一副令人讨厌的样子。你瞎呀？变了看不出来吗？穿的戴的都变了。是啊，我也看出来了。你是被哪个干爹给包养了吗？被包养怎么了？跟他睡能得到我想要的一切，跟你呢只能陪你骑自行车吧。你可真有意思，知不知道现在我？哎，知道啥呀？看看你现在穿这个逼样。你笑我穿的狼狈不堪，我笑你离开男人吃饭都难。行，老娘也不和你犟，看你这样呢，也不像是来买车的。是不是给车拍照片发朋友圈装逼的呀？我没你那么物质，也没你那么能装。我来呢，也不是拍照片发朋友圈的。我来呢，也不是拍照片发朋友圈的，更不是来跟你吵架的。跟你在一起那些年已经吵够了，你知道吗？行了，我可没有时间搭理你，以后呢可别说咱俩认识，更别说咱俩处的对象。你也别往回转，我比你更嫌丢人。站住，
我穿成这样你就以貌取人是吗？你就看不起我是吗？我以前是穷，那就应该被你侮辱吗？你穷我就不说什么，但是你这么能装逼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我就是看不惯你这种能装逼的人。来你说说我听听我怎么装的逼。哎呀你还敢跟我顶嘴了是吧？咋的呀，你还以为你还是当初的你呀、啊、说什么我都让着你。你再说一遍试试。我再说一遍能咋的呀，你还以为我还是当初的我吗？爱慕虚荣的你一身铜臭味。哎你一个臭捡破烂的，你有什么资格评价我？你给我等着等着，我回找人去。赵哥那就这么定了啊、哦、放心吧兄弟。欺负我？谁呀？这么欺负我宝贝儿？吃了就一棒子咋了？走。来，我不是跟你说保洁招供了吗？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哎呀，原来是来应聘保洁的呀。他跟我吹牛逼说来买新车的。既然你们这么不欢迎我，站住！刚才欺负你，站住！往哪儿走？兄弟。你听我说，是你女朋友不讲理这些，她不讲理我丑，你说干啥呢？在这嘀嘀花椒，你说干啥呢？在这嘀嘀花椒，你还没有资格来评价，知道吗？你俩真是一个豺狼，一个虎豹，一个德行。你跟谁俩？你看你这样，穿的白的八百。真的，我打你都心脏了我的手，知道吗？呀呀，疼！你把手放开！疼！别动手动脚的啊！你们这是什么人都往里进呢？就是。别看我穿的破，就用你们狗眼看人低的眼光来看我。还有，我不是一个保洁。就你这个逼样，还能上这儿来买车的呀？你说呢？我当然是来买车的了。哎呀，我的天！我可不行，亲爱的。我也不信，就你我还不了解你，这车这么贵你能买得起吗？亲爱的，你们以前认识啊？这台大 G 价格刚才我看了200万，非常合理。价格合理，我见过能装逼的，没见过这么能装逼的，真是世态炎凉啊。没想到我穿的破，你们一个个的这么侮辱我。我还真不相信，今天你要是能把这台大 G 买了，我就把整个车行买下来送给我女朋友。亲爱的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有钱人我见过，但没见过你这么高调。富人装的是低调，穷人装的才是炫耀。这句话说的真是一点都没错呀。穷逼，你说话给我注意点。我就纳了闷了，真不知道是谁给你放的。我是来买车的。哥，你看他穿的这么破，哼，像是来买车的吗？真是狗眼看人低呀、啊！这台大 G， 我要。真是狗眼看人低呀、啊！这台大 G， 我要。原价刷卡。先生，这台大 G 可是200万，记住了，不用打折，原价刷卡。好了，先生，站住。哦、今天这张卡要是刷不出钱来，你就从这里对着拿着出去拿出去。好，今天要是能刷出钱来，如果今天这张卡要是能刷出钱，我不仅爬着出去，而且我还让你骑着我爬出去。好，记住你说的话，去刷卡。兄弟，给我留下。站了，在这等我一下。哦，哥，有啥事不能在这儿说。想看下一集视频，首先打开微信，点击搜索，再选择公众号，输入微信号 AK28778， 然后再点击搜索，选择恒星视频，点击关注即可。哦，哥，有啥事不能在这儿说。我们董事长刚才给我打电话，说他有一个很重要的朋友过来，我们董事长要亲自接待，你要抓紧。行了，哥，有事。
对了，乔伟，你俩处多久了？处多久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怎么感觉他是个骗子？你是不是羡慕我、嫉妒我呀？你知不知道我男朋友在哪里上班？在哪里上班啊？我怕我说出来吓死。那你快吓死我吧。听说过本市新上市的兴隆集团？我不但听过，我还在那里工作呢。你这个男朋友叫什么名字？咋的了？是不是想让我提拔提拔你呀？刚才我听说你也在兴隆集团上班。对，我也在那上班。我怎么从来没见过你啊？你没见过我，我是高层人物，你能见到我吗？你是高层，我是底层，行了吧？难怪我没见过你这个丘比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把你手给我放开！我发现你这人怎么记吃不记打呢？看你这个样儿，在公司也应该是个领导，怎么动手动脚？动手动脚咋的呀？我在兴隆集团可是总经理，你呢？可以叫我于总。没想到你还是个人物。我是不是人物能怎么的呀？兄弟，你这卡密码错误。不可能啊！你是不是搞错了？这个卡是我亲自刷，千真万确，密码错误已经锁住了。哼，我就说吧，没钱穷装逼，越没钱越装逼。来，我今天不用你爬出去，走，给我出去，来，走，来，出去，来，出去。我今天不要你爬了，在这儿给我爬一圈来。这卡是密码错误，不是没钱，你再给我10分钟。行，我今天大人有大量。我就给你10分钟，我看你今天怎么买的这台车。看来你是我前男友的份上，赶紧走吧，一会儿丢人就大了。嗯？啥？他是你前男友？你不说你俩不认识吗？行，你让我打个电话。行，我打你。有钱的挥霍，醉雪兆丰年，买大地你没有钱。喂，我给你发个位置。以最快速度马上过来找我。你要是不给我买，我就再也不去玩了。今天你要是不给我买，我就再也不去玩了。宝贝儿，你先别着急哦，今天我必须让他从这里爬出去，然后就给你买，你看行吗？亲爱的，你真好。等着吧，我的司机马上就来了。就你还司机，几年不见也是越来越有趣。就你俩好，一个西门庆，一个潘金莲。你他妈说谁呢？就说你俩，笑话人不如人，穿的人模狗样，就是没想到。没想到什么呀？就你好，穿的跟花斑狗似的。哎，我问你，这衣服多长时间没洗啊？都他妈快起球了。衣服不在好坏，穿着舒服就行。我今天来买车，碰着你们俩。真是够了，我走吧，你想不想上班？走，我出去，我让你清醒清醒，想好好上班就给我俩低调点。出去，我让你清醒清醒，想好好上班就给我俩低调点。咋的？你还能开除我呀？你信不信？我分分钟钟就让你在兴隆集团消失。这牛逼你吹的还真有点大，我还真不信。就别说你一个臭保洁了，今天就算董事长来了也得给我3分薄面。我这么一看你跟董事长关系不错吧，还想把我开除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不就是一个臭保洁吗？难道你还能是董事长吗？没错，我就是董事长。下这么大的雪，你是不是他妈没睡醒啊？就你这个逼样，给董事长提鞋你他妈都不配。是不是董事长？咱们马上见分晓。臭保洁，他妈手劲还挺大。记住了，今天你要是董事长，我他妈就是董事长他爹。行行行，我不跟你犟啊。还有5分钟，董事长。董事长，我让你接待的那个人呢？董事长，多重要的客户，他连我亲自接待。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。也没看到什么重要人物。估计还没到吧？这个客户非常重要。也是我特别好的朋友，放心吧，董事长，只要他来了，必须给他安排明明白白。好，我给他打电话问一下。不是，这都几点了？你那传说中的。
间陪你在这耗着啊！我饿了，我要领我媳妇吃口饭啊！行了，咱们吃饭去啊，叔叔，亲爱的，走啊！今天我们先走了。张叔，咋的？真想跑吗？不是，你想咋的呀？我告诉你啊，还给脸不要脸？你们这是干什么的？来，这么大董事长怎么能坐地下呢？你问问他们呢。哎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你不知道？你再说一遍，我听听。你不是总经理吗？害怕干啥呀？我什么你呀、啊？说不出来了吧？薛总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薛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这么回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哎呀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好了，别为难他。新龙集团于总是吧？于总，他呀，你们集团于总？是啊，我们集团。冒牌于总？啥？冒牌的呀？他们说的都是真的吗？你听我说，还说啥呀？还想解释啊？我是新龙集团董事长，你信吗？那个不好意思，咱们都是误会。那还相信吗？站住！事儿还没完呢。对了，这台大机我要，让他们去把手续给我办。好，阿阳，是。我现在就去。你看，我这车也买了。刚才是谁说让我骑着爬出去的？骑我是不能骑你了，你自己爬出去吧。也算给你点教训。你可是个男人，有时间干点正事儿，别一天杵在床头装贱的。这次告诉我们经理，我就不欺负你了。小伟，不要走那些歪门邪道，就脚踏实地的干。人嘛，不要在努力的时候觉得安逸，哎，你们后悔终身。今天我就不让你来了，你今天的所作所为我也不会跟你计较，以后以好自为之吧。